夜深了，我打开笔记本开始今天的创作，然而这思绪就如同堵塞了多年的马桶一般，找不到一丝灵感。空对屏幕半小时都未曾敲下第一个字符。算了，虽然我对狙击作战有了一丝厌倦，但貌似大家还挺喜欢看的。那今天就再讲一个单人4排勇闯沙漠战场的故事吧。今天的降落地点，我选择了伊波城附近的一个教堂。这里所处的地势非常的好，也是众多高手喜欢的一个小型资源点。你看，有人和我一样的想法，看中了这里，所以我直接降落在了教堂房顶，然后向这个小塔楼跑去，因为这里通常也会刷新装备。差不多了，这个时间是对方警惕性最低的时候，哪怕他们知道我的存在，也不会想到我会这么快偷袭他们。有动静了，我提前预瞄，果断打出，一枪撂倒。随后不等他队友反应过来，我迅速补枪，打了一个完美的时间差。我不再恋战，开始继续搜寻装备。按照心理学的角度判断，这个时候他的队友必定会打起百般精神以防我的袭杀，正好给了我再次武装自己的机会。所以经常有人问我是如何做到1v4，以及那些出神入化的预判是否真的看来透视。原因无他，曾经全系心理学成绩第一，了解一下。所以毫无意外，他的队友也被我偷袭得手。在这种宛如透视般的能力下，没有人能有和我正面杠下的资本。毒圈开始刷新了，我到了转移的时候，刚才这人我并没有补枪，因为他注定是活不成了。嗨，一个不怕死的偷袭者。在这个模式中，所有人认为凭借一把狙击就可以凌驾他人之上，须知天外有天，人外有人。在一瞄准他人脑袋的时候，自己的脑壳也许就被开了瓢。只是老虎也有打盹的时候，强大如我也会产生误判。已经过了这么久，被我偷袭的第二个仍然没有成烟的提示，看起来是被队友救了起来。此时四周的枪声开始逐渐清晰，剩余的16人正在展开激战，而凭借超强的演绎能力，我把自己隐藏得稳稳当当。有人问为什么总是无人打你？很简单，论生存能力我可冠绝全服。这是一个白送的练枪机会，我自然不能浪费。空旷的沙地上腾起一些烟雾，有人要跑毒了。我似乎已经听到了他们呼哧呼哧的喘气声，而我就比较舒服了，趴在阴凉地带很是惬意。他们出现了，一共2个人，让我先选一个。我认得这个名字，刚才已经被我击倒过一次了，这一次看起来凶多吉少。不过我仍然没有恋战，继续向圈内转移。生存才是我们狙击手的第一准则。再次觅得一个阴凉之处，我灌了一罐杂牌饮料，这只是为了稍微压制一下我爆满的杀气，不至于让对手们体验太差。怪事，那个被我击倒的怎么还没有挂掉？看起来他又被队友救起来了，那么我不介意让他再死一次。再次灌入杂牌饮料，我猛然发现整个战场上只剩下了1名对手。我快步向最后的决赛圈冲去，按照推断，他必定是在这个方向，这些烟雾弹可以转移他的视线。作为一名狙击战场的统治者，哪怕这种时候我也要竭尽全力，这是对对手最大的尊重。那么他应该快出现了，哦，在这里。我想这种速度下他应该还会反应过来吧，所以痛苦肯定也会少上许多。那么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了，你还想听什么样的故事？可以留言告诉我。